诗篇第127篇，一章，若不是耶和华起造厝，起造的人就空空如也；若不是耶和华固守城池，固守的人就空空惊醒。恁早早起，晚晚困，吃落落得到的饭也是空空，只有耶和华所听的，要予伊好困。今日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，所怀胎是伊所予伊的赏赐。少年的时所生的今日，亲像勇士手中的剑，剑地充满的人就有福气。因伫城门口，甲受得讲话时阵，的确无地够见效。